哇，三只，哇塞，直接念跟他拼一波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拿铁，今天玩的是 Arena Breakout 去突围，今天要来玩军港这张地图啊，然后扮演伪装者，这场配到两个队友，然后这一场的话主要去刷保卫营里面的 SKS 啊，因为要去玩猎狐行动的话呢，那把枪我觉得还蛮好用的，之前有分享过攻略啊，那我今天来刷一下枪吧。好，这场拿 A3A1 啊，这把枪算是普通枪，有声纹，正前方有声纹，这边有一个人欸。哈哈，直接出现在这里。还有人，还有人。这感觉是，哇，活人哦。哇嘞，开场手都断了，怪我是游荡者。直接冲，直接冲。好吊。对，OK， 收掉。我好像有个队友死掉了。SKS 这把比较普通，先捡来用吧。消炎止痛药，想要拿到手术包比较难，不过我还是可以拼一波啊，反正零成本，吃了就上。我们直接冲保卫营吧，只要捡到一把 SKS 就可以走了。这个敌人。收掉 ，AKN， 这应该是没有什么补包吧？哦，箱子没开，这上我首领哦，莫西，上面有声纹，这个就是活人哦，应该是伪装者吧？这个，好嘞，打不到他，我觉得应该栏杆挡到这个。弹左点，哎呦，他是发现我了，先走先走，东窗事发，他过来了，没子弹啊，兄弟，我嘞，是不是？快点，小刀，是是是，砍死他了，没什么东西啊，莫星，换莫星好，莫星伤害比较高，因为他子弹比较好。哦，有个急救包，很好很好，我们要冲上去了。这边的游荡者有机会出 SKS 哦，我都在这边刷枪。军港这张地图我算是蛮熟的哦，好多枪可以捡哦，先捡一把枪再说。敌人有点远，哟，好多只哦，他发现我了。倒一个，没中，哦呦，差点没打到，再倒一个，拜拜，刚好没子弹，我要想要不要去打首领呢，先偷一把枪 ，QC61好用，以美改来讲 ，QC61算是蛮好上手的。不用，人在打我，先进去。这边有物资可以收，首领还活着就会是有那个广播。我觉得我们可以打首领。相较的东西，哦，碎啊 ，SKS， 拿到了，拿到了。哇，三只，这么刺激。没开镜，超飘的。想说没开镜，能直接扫一波他的脚，还是得爆头处理啊。OK， 全部点死哦。就是没有手术包。又来了，又来了。等要多少弹匣，地上捡都有啊！丢烟雾弹，送你一颗。这新的投掷物还蛮好玩的，
会暂时失明，然后会有点伤害。这边超多尸体的，我的子弹都在这里，不用装弹啊，直接拿弹匣比较快。感觉首领在楼上哎，我想去打首领。我们直接从三楼从上面打下来。他们这个人机都会自动侦测玩家在哪里。哎，有天，倒一个。我现在只怕活人跑过来，尾刀啊，丢烟雾弹，我丢烟雾弹，好像还有三四只。哦呦，这种上来啊。剩一只，哇塞！这闪光弹，我们再捡一些弹匣。哦，提神药水，我拉一下止痛。哦呦，这个应该首领哦。决定要跟他拼一波了。在楼梯下面那边。随从随从，没戴头盔，啊！可我没子弹，我一把。OK， 收掉，他已经死掉。快点快点快，看到什么装备？又来，快跑！警报一把 AEK 啊！全部收掉，舒服。把东西全部捡一捡，可以撤，可以撤，剩六分钟。我刚才把 SK 藏在这里，剩四分钟。还有敌人哦，这应该人机吧？自身纹，丢一颗闪光弹吓吓他。快跑快跑快跑，直接单吃 BOSS 啊，可以的。普通的军港的 BOSS 比较没那么强啊，如果是封锁区的话呢，要带一些燃烧品比较好收掉。OK， 通关成功，主要是拿 SKS 啊，结果没想到遇到 BOSS， 想说直接收掉他，捡他的装备。这一场的话呢，因为队友都死光了，所以就一个人冲保卫营里面哦，167,000淘汰20个游荡者，还有活人，可以看到我有拿到他的枪跟他的防装哦。然后有队友都撤离失败 ，K 跟野战甲，然后又拿到他的枪，还有拿到他的信物哦。AEK 这把还蛮稳的，还蛮好用的。然后这场就分享一下呢，伪装者。也是可以单吃 BOSS 的，因为通常如果遇到就打，如果没遇到的话，有时候是打完 BOSS 然后被特遣尾刀啊，所以说有时候打军港熟悉这张地图啊，你就要判断那个声纹有没有活人来，活人来的话呢，尽量让他们先打，打完后呢，如果你装备够好就可以偷袭他们，装备不够好的话呢，就规则等他们走啊，这样至少不要不会喷装，就分享给各位啊。好，今天游戏王这边也感谢大家收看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别喜欢，请订阅我的通知铃铛，我们下影片见喽，拜拜。